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条我今天骑行的非常惊险的弯曲爬行路线。这条路是从 Stevens Creek County Park 湖边出发，先骑到 Picnic Winery， 然后一路爬升，最终到达今天的终点 Black Mountain， 单程大概7英里，也就是11公里多一点。但因为几乎全程都在上坡，所以骑起来并不轻松。这条路线大概花了1个半小时，属于比较经典的耐力爬坡路线。先说说路线的前半段，从湖边出发的时候，其实还挺轻松的，道路比较平缓，可以慢慢热身，沿途绿化很好，空气也很清新，很适合找节奏。骑到酒庄附近的时候，风景开始变得特别漂亮，一边是开阔的山谷，一边是大片树林，有时候还能闻到淡淡的植物香气。这个阶段坡度开始慢慢增加，但还在能接受的范围内。真正的挑战是从酒庄继续往山里骑行之后开始的。后半段的路明显变窄，而且弯道特别多，需要不停地调整节奏，爬坡也变得更陡，能明显感觉腿部持续发力，心率也慢慢上来。这段路很考验耐力，因为它不是那种突然很陡的爆发坡，而是持续不断上坡，你会感觉一直在用力，但山林好像总还在前面。不过好消息是，山里的自然环境真的非常棒，这一带几乎全是森林和自然保护区，远离城市。实际骑行时也能感觉到特别安静，只能听到风声、流水声和轮胎摩擦地面的声音。而且因为树很多，就算是白天骑行也不会被太阳暴晒，骑起来也挺舒服。最后接近山顶的那一段是整条路线最有挑战的部分，坡更陡，弯更多，但你真正骑上去的那一刻，会觉得一切都值得。站在高处可以俯瞰整个南湾地区，视野非常开阔，有一种我终于征服这座山的成就感。这条路线我会推荐给已经有一定骑行基础，想挑战爬坡能力的人，或者你正在准备长距离骑行比赛，又或者你单纯喜欢在大自然里骑车，这条路线都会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但如果你是刚开始骑车的新手，可能会觉得强度有点大，需要提前做好心理准备。下面是我的骑行小建议：记得带足够的水，因为山里没有补给点，也提前准备轻一点的石笔，爬坡会轻松很多。另外，下坡的时候一定注意控制速度，因为弯道真的很多。总的来说，是一条风景优美、强度适中又很有挑战性的经典骑行路线。如果你也在湾区骑行，一定要找机会来试试登顶 Black Mountain 的感觉。如果你喜欢这种骑行分享视频，记得点赞和订阅。接下来聊聊湾区这周的焦点和要闻。如果你最近觉得生活节奏变快了，那不是错觉。2026年世界杯的脚步近了，首轮比赛竟然只剩下了不到100天就要开打，但在这种全民期待的狂欢氛围下，
底层的经济数据却衬出了一股寒意。硅谷的 AI 虽然火爆，但裁员潮却没停。美国就业人数意外大幅缩水，甚至你以后去银行开户都可能要查护照了。今天我们要深度解析最近美国正在发生的6件影响你未来生活的大事。第一件事， AI 繁荣难掩科技业大出血。首先我们来看看旧金山。表面上这里的办公楼正在重新填满，午餐排队又变长了，但数据却揭示了一个残酷现实。尽管旧金山是全球 AI 的中心，但2020年当地科技行业却流失了4500个岗位。这说明 AI 创造的就业根本填不上传统巨头裁员的窟窿。现在的情况是，巨额投资都投给了昂贵的算力和芯片，而不是招聘。一位 CEO 甚至在达沃斯论坛预言，未来2到5年，白领阶层的失业率可能达到20%到30%，因为 AI 让以前20人的团队，现在只要10个人就能干完活。第二件事，2月非农数据爆冷，衰退近在咫尺。这种就业的含义已经蔓延到全美。最新数据显示，美国2月份非农就业人数减少了9.2万人，失业率爬升到了4.4%。虽然这里面有天气和凯瑟尔医疗集团罢工的暂时性因素，但过去5个月有3次都是负增长，这绝对是危险信号。现在美联储陷入了两难，一边是油价推高通胀，一边是失业率上升。分析认为，如果数据继续恶化，美联储可能在年中被迫恢复降息来救市。第三件事，银行要查护照，移民执法的新前线。如果你准备在最近去银行开户，可能要多带一份证件了。特朗普政府正考虑一项极具争议的政策，要求银行核查客户的公民身份。这不仅仅针对新客户，甚至可能追溯审查现有的数亿个账号。虽然政府的初衷是利用金融系统识别无证移民，但银行业和法律专家都炸锅了。这不仅操作起来极其困难，还可能引发大规模的账户冻结和隐私危机。第四件事， 1.8万亿的金融炸弹。除了就业和政策，前高盛 CEO 布兰克费恩发出了一项令人毛骨悚然的警告：规模达 1.8万亿美元的私人信贷市场正处于清算时刻的前夕。他认为这像极了2008年的次贷危机。最可怕的是，由于政策放宽，这些高风险、低透明度的金融产品正通过 401k 等退休账户渗透到普通人的钱袋子里。他直言，马厩里的马已经开始失明，暴风雨可能就在路上。第五件事，油价逼近5刀， Costco 降价续命。生活成本方面，加州人正在感受双重打击。受中东局势影响，加州汽油价格
已接近每加仑$5。特朗普对此表示暂时不担心油价，但面临中期选举的共和党来说，民众对物价的敏感度是巨大的压力。不过 Costco 对会员们带来了一丝希望，因为此前加征的一项关税被法院裁定违法。Costco 承诺，只要政府退款，他们会通过直接降价的方式把钱还给会员。他们表示要坚持做第一个降价、最后一个涨价的零售商。第6件事，世界杯100日倒计时湾区的超级碗时刻。最后，让我们看点令人兴奋的消息。2026年世界杯倒计时100天已经正式开启了。这次由美加墨联合举办的史上最大规模的世界杯，包括48支球队、104场比赛，将给南湾地区带来巨大的经济提振。圣科克拉的 Levi's 体育场已经确认承办6场比赛。圣何塞市长马特马汉兴奋地表示，这相当于我们要连续举办6场超级碗。目前阿迪达斯等品牌已经上架了各国国家队的球衣，球迷们的氛围已经拉满了。从科技业的结构性裁员到金融业的风波，再到世界杯的狂欢，我们正处一个变革的时代。你是更担心自己的饭碗，还是已经在计划去 Levi's 体育场看球赛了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想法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让他们一起紧跟这个多变的世界。我们下一期将推进一条可以30分钟左右骑行到 Levi's 体育场的骑行路线，方便大家可以轻松骑车去看球赛，而不需要开车或者等公交。我们下期再见。